演出充满生命力，他们是根生少年协会里的青年，创办乐团用音乐传递正能量。那当然他们还是在社会上的竞争力相对比较弱势，那未来我们想要发展一些协力平台，帮助这些孩子能够发展他们的优势，就是有在发展工班，因为目前台湾缺工的除了餐饮类，那还有就是很多的工程类，如果孩子能够学得一技之长，对他们未来发展能够解决他们的经济困境啊，或者发展困境啊，是非常有帮助。二度获奖的根生少年关怀协会感谢传善奖的肯定，决定把善持续循环，帮助其他单位。更重要不是我们组织自己发展，就是我们在谈的是一个善的循环跟创造更好的社会，也就是说我们看到很多青少年组织其实经营的也都很辛苦，那我们与其单打独斗，我们为什么不协力起来一起合作，所以我想说未来会有一些资源也投注在我们在跟其他单位的一些协力合作上面。传善奖表扬各领域优秀却缺乏资源的社福团体，以连续三年1200万元的奖金协助。今年获奖的8家机构面向多元，包含儿少、老人关怀、家庭疾病、教育和社区服务等。未来也将把这份善再扩大。明年我们传善奖会继续办，金额、名额都会维持，但是我们的参加门槛会再放宽，而且我们还会新增一个传善论文奖，首奖30万，名额30名，希望把学术界这些专业的多元能力引导到社福机构来，这样才能加速我们整体社福机构往下一个世代迈进。把专业所学回馈社会，大学教授侯慎宗就利用科技创建偏乡长者接送平台，更在疫情时帮助收入惨淡的计程车司机，让他们斜杠成为照福员。从一个大学老师入世去从事社会第一线的司机陪伴，那我们经过10年的学术研究，让司机去成为偏乡长者跟身障者的这样的移动力的一个支持系统，用我们在学校的一些研发成果，让这个科技可以来搭配我们全台湾各地的问奖大哥，用一台车可以养活一个家庭，用一台车可以支撑一个部落、一个社区的生活的所需。社福企业学术界三方协力，也呼吁大众共襄盛举，把影响力再放大，让社会善循环不间断，让善传承续航，共创台湾美好家园。人间卫视施廷毅、郑仁宗台北采访报道。